妍希老师，您再破纪录了，我们的长辈股又多一档了。大家想了解是谁吗？当然喽，看节目喽。欢迎投资朋友来到股市甜心的节目，我是品花，为您邀请到的是长辈股的代言人刘妍希刘副总刘老师。甜心老师好，品花好，全国的投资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华冠投顾股市甜心妍希老师哦。套一句广告语，我们家真的有养一头牛耶、欸对，大牛变肥牛，今年度甜心已经推出了加一、哦、直接再加一，加一，之前都说19，今天再加一，加一是谁啊？是我们的，哎，他真的涨得好慢好慢好慢，大牛股来连阳，今天荣登长辈股了。也就是说，今年度甜心已经为大家推出了20档的长辈股，而近期给大家的标股是一档接一档，包括了兆力，这一波接近65个百分点。哇、哦，老师，标股一档接一档，如果盘直接往上冲，它已经 跑到了九霄云外去了、哦、对啊，跑到外太空啊。是啊，标股除了兆力之外呢，还有谁？还有加邦，还包括了我们的德胜，德胜是02拉2哦，还有包括了哎，刚刚提到了加邦对不对，它是华兴丽华集团的，以及包括了一言九鼎的前鼎，02拉2，两天两涨停，让大家越赚越多了、啊、恭喜会员，是通通赢在起跑点，越赚越多的感觉舒服哇！今天盘才比较明显的在涨嘛，对对对，好不好，今天才比较明显嘛对，比较有 feel， 但是老师早就带你赢在起跑点了。我们在股市后就是要赢在起跑点，先知先觉哦，这样子后赚钱其实会变得很轻松。当然啦，嗯，对不对？而且当时来、嗯、我们先看一下联阳，好，联阳当时给大家的时候股价才88发发，我一直说它的数字很漂亮，是发发发发，而且我一直告诉大家，我说后这个是属于比较资深，是后就是在股市里面很久的、嗯、股龄很久的，对，老朋友一定会喜欢的、嗯、对，当然，因为就像我好啦，讲我自己很资深嘛，我没事一敲我会敲谁？联发科啊，敲翼龙电、欸。我现在没有叫你买的意思，我只是告诉你这是比较资深的，是、不是旺系啊？对不对啊？台光电啊，像这样子。哦，所以。我一直告诉大家，我说消费性电子回温、嗯嗯、对不对、嗯、而且我们后操作逻辑要非常清楚，是消费性电子回温加上法人锁码、嗯、法人青睐，对呀，法人叫口口贝啊，嘿呀，一直买内，对不对、嗯、所以呢这两个加起来等于什么？越赚越多，飙到外太空开心啦。哇，今天的联阳后荣登今年第20档长辈股，股价从88来到178，一个波段超过100个百分点，哇，100万就变200万哦。是啊，200万就变400万咯。哎呦，这段时间大盘有涨吗、嗯？没有什么涨哎、欸。哎呦，叶希老师，来来来，大家认真看一下，嗯、这段时间大盘有涨吗？没有哎、欸，只有今天比较有 feel 而已。对啊，今天你才比较有 feel 哦。对哦，然后你再比较一下，嘿，有没有联阳是不是走出波波高？波波高，波波高的走势啦，这样才有办法。越赚越多。那妍希一直提醒大家，我说这个盘很好，非常好，你今天再怎么样也要回魂了。当然要啊，赶快醒醒咯。我举一个实例给各位好了，我分享一下。好的、哦、就拿我一个很资深的会员来讲、嗯、他每年其实常常往外跑，是不管是出去玩也好或是出差也好，但是 but 每年的第四季是不是快要到了？对呀，10、11、12，就在下个月了、欸。每年的第四季、嗯、怎么样？是他都锁在台湾不出门啊、哦？怎么这么的 care 啦？第四季我先跟大家提醒、欸、年底有做账 行情，今年不得了了、嗯，还有大选行情。是的，再来呢，常常爱做梦的，年底都会回魂。是的，重复一次哦，嗯、做账，大选。做梦行情，了解了，财报空窗期这个很重要、哦、当然重要啊。好，所以我一直提醒大家、哦、你可以看这个大盘、哦、今天很漂亮，
因为呢，你看到指数是站上月线，是我告诉各位 ，OTC 更漂亮，它站季线，哇哦，它站季线，是，这就是告诉各位这段时间外资是不是一直卖，一直卖，一直卖啊？但是妍希一直强调。内资很有钱，真的记不记得？很有力，投信很有钱。现在投信已经连续三十日买超了。我现在告诉你，投信开始要做的事情是什么？嘎外资、哦、是为什么嘞？外资会被他，因为你也知道，外资是前段时间一直卖，对，一直卖已经卖到好像卖不下去、欸，对呀、啊，哎、欸，卖不下去，奇怪嘞。那当他觉得回神以后、嗯、卖不下去，他要干嘛？反手会回补，会买呀、啊，那不就是投信嘎外资了吗？哎、欸，对耶，欸、是呢，所以盘势都在掌握之中。我不是今天大涨才叫你赶快来，不是不是，我一直告诉你，盘势在这段时间整理的时候、嗯，你一定要回神，当然要啊，对不对？我们讲回来好了，你今天看到盘才一点点回魂，是我的今年第20档长辈股诞生了。各位，换句话说，即便这段时间盘势震荡，是我们是不是还是赚？当然啦，是不是依然赚啊？我又实在做实在讲了，我说过盘只要震荡后，我们的股票只有赚得快，跟赚得慢。重复一次，对，只有赚得快，跟赚得慢。那假设盘这边一波上去的话，用冲的，用飞的啊！所以一直跟你提醒，你最近看到我的讯息就知道赚钱拼速度，真的赚钱拼速度。来，我看给你看，我今天的2014是我们的牛，对，本来是在耕耘的，现在上去会七系之女了啦，已经喷出去变飞牛了啦，乌啦，有没有？有，老师，你的人家说嫦娥奔月嘛，我们飞牛也奔月啊。今年流行飞牛奔月哦，哇，舒服啦，开心啦。再来呢，你今天看到盘才有点回魂，是的，有没有看到我黑的就要照？嘿，来就搞 boy 呢。老师，你的股票现在不是拢照哎，拢是用 boy 啦 ，boy 出去呀啦。哇，妍希老师，黑的就要照哦，起码 boy 到140啦，乌啦，接近65%。我给你的时候不是也才8字头？对呀，那要 boy 对呀。那换句话说，用 boy 呢，近期盘是震荡，是跟他有关系吗？完全没关系，完全没关系。对啊，走自己的路。妍希老师，你就光去逛街逛个熊内容，你就知道回来叫我买折叠机。对呀、啊，那就丢啊，就是经济学啦，就是这样。所有赚钱的是 mega 就在你生活周遭，没错，抽丝剥茧出来，当然就很轻松。是的，我所有的操作逻辑很清楚。对呀，好，我现在告诉你，消费性电子回温，再加上政策加持，不得了了。有没有看到我们的旗开得胜？哇，妍希老师，这一档股票是带我转过来又转过去的。前面当时给我5字头飙到1字头，哎呦，现在怎么？哎呦，好像我们继续看下去啊！好好好好，反正涨我们都是赚啊！有啊，字卡来有，你给我看清楚，我对产业有多了解？嗯、你看清楚，我给你的时候是6月，对，6月份的时候，当时我告诉你，我说后这个宽频基建，宽频基建，是美国要撒1.3兆，全美。全部的美国全部都要换机槽，现在都不想用中国的，所以要干嘛？台场捡到枪，有最受惠了。台场捡到枪，我当时给你的时候得旗开得胜，而且告诉你通通会一言九鼎。股票是不是写得清清楚楚？就在里面的前顶，我从来不盖牌的啊。老师，你标股直接秀给大家看呢。从6月份一路秀到现在耶，我就是喜欢吼，大家轻松赚一点。其实老师真的是就甘心了，就怕你买错。我昨天还多讲给你波洛威嘛，有，是不是？波洛威今天也亮灯啊，涨停板啦，都送给你嘛，哎、那个送你啦。哎，前天今天也涨停板，所以认真听节目重不重要？当然重要啊，因为你听的节目跟一般节目是不一样的、哦，你会发现。我一直重播，真的讲的都一样的内容。老师，你得胜，你一言九鼎，是六月讲到现在，是的，没错，哇，六月讲到现在，六月赚到现在的感觉、啊、好不好？当然好啊，舒服啦，有没有？不止得胜，嗯，让你旗开得胜，是的，我们的前顶也通通一言九鼎呐、啊，连二拉二喽，股价3字头就给你喽，是的，今天来到多少？70.5。
哦，哇哇，早就被翻了，老师，快了啦！德胜涨多少趴？记不记得前面快要80个百分点？是的，前顶就涨多少趴？再次恭喜啦 ！Together 的一起来赚啦、啊！哈，恭喜所有的好朋友们。所以我说，深耕产业重不重要？当然重要啊！你看我的字卡，我可以领先所有人，领先市场，帮你擒贼，先擒王了。你到今天才看到，哎呦，老师真的像你讲的，网通都要上去了。对呀、啊。我不是现在才给你的，而且早早六月份就给大家了，对不对？嗯，因为我希望你可以赚得长，长久久，又赚得久，当然不会只因为吼盘势的震荡吼一下赚了，哎就卖了，对，赚了就卖了，要探他几点嘛呗？黑丢啊！买菜钱现在买菜也很贵，买菜钱那个叫不够啊，鸡蛋都涨价了。老师是带你买包钱哦。黑的Chanel哈，小费包好贵哦，来标股买单，来来，好，我现在告诉你哈，你看到盘势开始咯，越来越有 feel 了嘛，亮出来了嘛、嗯，对不对？是题材我已经都先行给各位了，有了，我不止题材给你，产业给你，我连个股都给你，有没有看到集团作战？是有灰前面赚，现在换到谁加班啊？加班有没有走出连三拉三？哇、哦，老师水当当哎，当当那水有够水啦！哇，所有事前准备，我是不是通通做给你？有的，所以我这里要提醒大家，即便盘势才刚刚回温、嗯，回温，我们早就赢在起跑点。你光看这段时间，照例喷出去，乌啦，连阳喷出去。加邦也喷出去，旗开得胜，继续喷，前底哎，越喷越高，深达让你赚翻天了，再次恭喜大家，赢在起跑点，所以亲爱的朋友来把握接下来的行情哦，你再怎么昏睡的好朋友们，现阶段你真的要把眼睛睁开了，而且节目一定要每天听，本节目呢跟其他频道的节目完全截然不同，除了听节目，你想要小赚的好朋友们，听节目随便赚，想要赚的大波段，长长久久，想要越赚越多的好朋友们，一定要跟紧甜心的脚步咯，广喜留给大家打电话咯。欢迎持续回到股市甜心的节目，听节目随便听随便赚，买菜钱让你赚翻天之外呢，想要买包买房买车，一定要跟紧甜心的脚步了，就在今天，就在今天，一样是历史性的一刻，我们第20只的长辈股就此诞生了，大牛变飞牛，直接飞出去飞上天，超过100个百分点，就是温大大好利真的很开心，八字头八发，很幸运的数字，幸运数字啦，对，178咯，超过100个百分点咯、哦、年底要赚到哪、欸、看下去哦，来现在定在我这一个画面，好的，各位认真听、嗯、我告诉你，我昨天我记得我这个礼拜我都花很多时间在讲盘，是你现在应该要有感觉了，因为今天的大盘是涨200多点，是的，对不对？嗯，你再没有感觉，我从礼拜一讲到礼拜四，我一直叫你回魂，你再没有感觉，今天也要回魂了吧？总要醒来了吧？好，各位，你记不记得？记不记得我领先全市场，在八月中这一个三根刹车线？嗯，看清楚哦。嗯，你可以回去节目听，是我一直提醒你盘要回魂。盘要回魂，当时很清楚三根刹车线，你现在来看近期的低点有破吗？没有哦，而且今天一个站月线一个站季线哦，好哦，换句话说是不是转折？对，又不小心好吗？让我抓到，好，我这样讲，来，当时在八月中，记不记得我先告诉你，记不记得3689、嗯、我是不是股票早就给各位，有的永德先给你，乌啦，联德先给你，乌啦，对不对、嗯、有辉也给你，有的益昌也给你，是都是赚，没错，好啦，到了八月底，哇，妍希老师，市场上还是很多人在讲盘不好，八、嗯、月底这段时间，嘿那我是不是来5381和正先喷出去一波，有的3548不得了，喷到今天还在喷，哎呀，继续喷继续涨继续飙，有没有新复星送你，松浦秦邦都送你，节目随便听随便赚，黑龙赏诶，蓝三，嘿蓝三有没有买菜钱，再来哦，现在盘、嗯、有没有到9月这四根黑 K 又有人说要破前低了啦、啊、又有人又要看衰了啦，那也安呢，一滴共呢，是啊，又在装鬼来吓你了，听到我都比他头还痛。你懂吗？是9月我
你如果拿到我的讯息，你就知道九月我一直提醒你赚钱拼速度，赚钱拼速度，而且我们要赢在起跑点，有没有？九月我就开始说要赢在起跑点。有的，你现在用我的节目再去比照大盘 K 线，我是不是实在做实在讲？有的，涨最慢的来见证神通给你啊！乌啦，我涨最慢啊，是你抱不住啊？有没有波波高？波波高，波波高，乌啦！见证神通有没有跟网通有关？我告诉你，来光进同退，光这一个。是光进同退，老师，你讲光进同退，我听阿伯呢。可是进通老师，我以为他是车用的呢。也有啊，都有啊，这才恐怖啊！来，我们来讲一个光进同退。好，你看到网通今天很强，对不对？波罗威冲出去，冲出去了，前顶冲出去，有旗开得胜冲出去。那我告诉你，网通跟AI 有没有关系？绝对有关系。AI 要上去 ，AI 传输要快，网通要不要快？当然要啊，跟着快啊、哦！光纤比较快还是电线比较快？光纤呢、啊？懂了吗？光纤比较快，一语还是电线比较快？当然是光纤、啊。那光进同退应不应该？应该。哎呦哎呦，老师，我懂了。你有没有又把任督二脉打通了？妍希 有没有帮你？又开始，哎、欸，我老师，我功力又更上一层楼了。有的，有的，老师你点醒我了。有没有关系？当然有关系。所以这个盘主流是谁 ？AI 跟网通有没有？有，毫无悬念，真的。然后 AI 一直整理我，对不对？嗯。我们就看3661要不要再继续攻啊？欸、看3443要不要上来啊？上来 AI 就上去啊。嘿，很清楚啊。哎、欸，老师帮你分析的非常透彻，我从来没有改变过我的看盘啊、嗯，对不对？没错。再来。我一直告诉你，消费性电子和那个回温，加上什么那个法人锁码、嗯，为什么？因为法人比你买还多，法人比你还害怕，没错，法人顾跟你顾，你觉得谁比较会涨？法人顾，对啊，来啊，消费性电子回温，我给你谁？联洋是不是？哎呦，老师，联洋涨超凶的，我跟你讲最慢的，来5371有没有涨很慢？嗯哼，哎，老师。它的斜率也快要45%了呢、欸。老师，你说它涨很慢，它的斜率也很陡哎、欸。对，它也很陡啊，它也屡创新高哎、欸。8050，哦，投信买很多给你啊，对呀、啊，对不对？嗯，啊，是不是都轻松赚会员？轻松赚，开心赚啦。所以我一直提醒大家，你光看近期后大盘现在才比较漂亮一点。是，我的3548冲出去，乌啦，兆讯冲出去，乌啦，联阳、嘉邦、前鼎、德胜，通通让各位见证神通啦！所以，亲爱的朋友，想要越赚越多，一定要跟紧甜心的身边喽，不要看盘了，直接 follow 甜心的讯息，跟着甜心的操作。一个口令，一个动作，让你赚钱轻松，获利简单。刚刚老师提到了，现阶段再怎么样，这个睡着的朋友们，你真的要赶快醒来了。好、哦，开车的朋友要专心哈、哦，车停路边，笔记记好。想要赚买菜钱的，听节目就好。想要呢，哎，买房买车的，来，一定要跟紧甜心的脚步咯，把握接下来集团作战的行情，让你化山化水化标股的行情。一定要赚，非赚不可！直接电话来做拨通。节目最后呢，再次感谢甜心老师来到节目当中。谢谢品话，幸运甜心在华冠，荣华富贵赚不完。妍希祝全国的好朋友们越赚越多喽 ！YT 频道的好朋友，明天见喽，拜！华冠投顾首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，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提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华冠投顾一一一金管投顾新字第015号。